豪门正统在海天，原汁豪肉熬出鲜。感谢鲜豪鲜熬真材实料的海天蚝油冠名播出。感谢柠檬也能嚼着喝，只要3口就上头的优酸乳嚼柠檬联合赞助播出。买年货上天猫，年味年礼马上到。感谢承包全家年货的天猫赞助播出。本节目由重磅升级9维营养全覆盖的新一代飞鹤卓瑞奶粉赞助播出。打开微信搜索效果小程序，点击底部节目活动图标参与互动 ，call out 喜欢的演员上台咔咔。哎，川哥，这一天日子真无趣。那你自己找点乐子呗。哎，咱们开始吧。好。我都准备好了，我来买单。住手！住手！你哪来的钱？再装一下试试看呢。遇到难事记得找我，我一定来。找你不是添乱吗？别踩到我！别踩到我！我最近还得去见几个导演。救救我！谁来收拾收拾我的衣服？川哥，我们玩的是不是有点过了？你还是想想怎么整理那堆衣服吧。也是。要不我们把他们都请来怎么样？哎，也行。哎，这个好。OK 了吗 ？OK。好看吗？好看。去看一眼镜头里的呀。哦。其实乐子人就是喜剧人吧，不同的喜剧人在不同的赛道能给大家带来不同的快乐，都称之为乐子人。用所有的办法去娱乐大众，认真的、搞笑的、悲情的，给大家提供了不同类型的菜，酸甜苦辣。有人喜欢这款，有人喜欢那款。你让大家笑，我觉得笑是百益无一害的。我觉得我们这个主咖做到了这样一个包罗万象吧，让大家去各自选择。如果说我身上有这种让大家能够发笑、能够开心的这个特质，其实是非常宝贵的。我也很幸运的，在那个当下，我都是自然流露出来的。那大家把它捕捉到了，并且因此感觉到快乐，我觉得是很幸福的一件事情。乐子人他是喜剧，他是喜剧的一部分，但是喜剧是一个很主观的事情。乐子人其实是一个很幸运的赛道，以前都没人讲抽象这2个字，其实观众们或者老天送给我一个抽象的赛道，让我好好想一想抽象搞笑怎么在作品里展示的。他们的出现虽然是没有那么符合我们喜剧的创作规律，但是也是给大家这些生活增加了一些色彩，还挺好的。牌挚友范志毅，主持人张绍刚。名人不说暗话，各位好，欢迎来到由鲜豪鲜熬的海天蚝油冠名播出的主咖和他的朋友们。我是主持人张绍刚，欢迎各位光临。各位在这一定要强调一下啊，我们是个喜剧节目，但是今天有时候说这话的时候，我很惭愧。大家有没有发现，市面上很多的综艺，最好笑的往往不是喜剧节目，就有的真人秀比脱口秀好笑多了。就各位有没有发现一个规律？什么精心设计的笑点，在浑然天成的愚蠢面前不值一提。哎，很难受，非常非常的难受。这些笑很复杂，有的是好笑，有的是嘲笑，有的是尬笑，有的活活是被气笑的。但是别管怎么样，我就问大家一个问题：笑没笑吧？只要你笑了，就是把你逗笑的那些人，我们就把他叫乐子人，这点大家认吧？好，那么今天的嘉宾，就是他们在
各个自己的真人秀里面，都让很多人笑过。我们把他们搜罗过来，不是为了嘲笑他们，我们就是想让他们见识一下真正的喜剧，未必有他们好笑。所以过年了嘛，就是大家就想，就把他们之前的那些表现、那些素材当个馅儿。我们这个节目呢，就是个醋啊，就是为了这个醋，我们包顿饺子让大家尝尝鲜，可以吧？好，观众看节目现在是不是就2个需求？要不就是嘎嘎的乐，要不就是哐哐的怼。艺人们很痛苦，很纳闷，现在的观众就是不知道他什么时候笑，也不知道他在哪儿就怼，这就对了，各位。这个世界就是有很多事情让人不知道，比如我给大家举个例子，有人就不知道为什么这个节目非要让我来主持，我也不知道，但是我不问，我就这么默默的受着，承受所有的压力和痛苦，只要让大家开心了，对吧？再比如今天的嘉宾，他们不知道为什么就被叫做乐子人，他们成为乐子人的代表，但是我作为主持人，我现在就要有请他们上场。我们首先要有请的是没带姐妹来的临时姐妹花谢依霖管乐。接下来让我们有请的是睁眼就闯祸，露头就惹事的3大闯祸精。首先让我们有请的是娱乐圈抽象圣体向总。接下来让我们有请姐姐今天不在家的张伟一。有请不是在闯祸，就是在闯祸路上的武艺。最后，让我们有请不走寻常路、跌跌撞撞闯内娱的3兄弟：延安、孟川、小齐。好了，哎，可以了，各位老师，请回到自己的位置上，可以了。来，再次掌声送给3位。今天的阵容就是把那个开年会的时候表演最抽象的那些人都搞在一块儿了。有的人呢是专业搞笑的，有的人呢以为自己是搞笑的，还有的人呢演的是正剧，但大家觉得他就是在搞笑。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要把这些人凑在一块儿来脱口秀。我觉得把这些人凑在一块儿弄真人秀可能挺好笑的，是吧？所以我们现在先来看一看之前他们在各自的真人秀里面到底有多好笑。
在娱乐圈有这样一群天赋型选手，他们没想搞笑，只是在放松的做自己，就比努力搞喜剧的还好笑。本期我们就邀请了这群给观众带来欢笑的乐子人，他们不光在台上搞笑，生活里也处处都是喜剧舞台。首先是小捣蛋鬼武艺，曾经的快男季军，人气王蒙奇奇，但现在站在你面前的是闯祸不断的喜剧人小武艺，拥有与众不同的脑回路。你出生的地方是香港九龙，九龙哪里啊？哪个医院吗？你是说？语出惊人的神回复，医生会说什么话？这样的状况多久了？好笑。命运多舛的倒霉体质，以及好像不太协调的小手。你怎么这么幽默呀？小朋友们，如果看到小武艺就大喊捣蛋鬼，别捣蛋，我讨厌你。然后是资深搞笑女谢依霖1秒之内变格格，凭借 hold 住姐闯进搞笑界，整个场面我 hold 住。后来又在《小时代》中演绎经典角色唐宛如。我受到了惊吓，说自己3年没工作，杨幂便带她上节目。原来时代姐妹花真的永远不分家。最重要的是，她选老公的眼光不错，不像她的姐妹郭碧婷。这干嘛呢？接着是喜剧魔术师张唯一，来自《喜人奇妙夜》系列综艺，早年的魔术技艺就初见端倪，擅长在作品结尾变出煽情大底。在《姐姐当家》里，更是从喜剧冠军摇身一变成小姐夫，持续给大家提供笑料，可以在喉咙里变出摩托车。为什么他会闯入我的心窝？反反复复变出手表，以及随时随地变出一副无线耳机。误会你了，原来你是在为喜剧创作积累素材啊！最好把那个耳机给我摘了。接着是天选比格选素管乐，没有赏味期，一出道就是魔童降世，怪不得家里这么乱。比格嘛，拆家也正常。在喜剧舞台上，他活力满满；在生活里更是无法无天。不要害怕喽，姐姐不吓人喽。可以说，频频让其他姐姐们乘风破浪。至于是谁掀起的风浪，你别管。可能浪确实太大，让管乐一个没拿稳，把粉丝送的礼物转手又送给了别人。这是我专门为你准备的礼物。还好他也做出了澄清，以后送礼长点心吧。哦对，主持的时候也长点心。谢谢，不如其他的朋友送上2025年的祝福吧。谢谢你这几天又有太残忍了。所以啊，这礼还是不能乱送。送礼我还是很有研究的。过年送礼选海天新年礼盒就对了。喂。哎，真邪门了，送一盒少一盒。什么？你是管乐的朋友？谢谢我送的礼盒，我不是送给……哦，他转送出去了，对吧？这个事啊，你们确认好。不然真送不起，送他的礼盒，结果跑到各种地方去了。当然，如果出现在我家，我就没话说了。毕竟，海天新年礼盒好吃又实用啊，我也想要啊。然后是武打界头号谐星向佐，本是武打演员出身，曾拜师李连杰练武多年。李连杰是我的师傅，早年出演了多部扑街的武打电影，直到和抽象网红药水哥 PK， 向佐输掉比赛后，领悟了抽象奥义，擅长抽风式表演，模仿蜥蜴、螳螂，连 AI 都没法预测他下一步要干什么。最后演出当然少不了舞蹈，大家有没有发现我们有位小舞蹈家一直在跳笛子舞？他就是我们主咖舞台的小彩旗啊，不是小彩笛延安。虽然叫延安，但颜值有时让人不安，因为上镜不太好看，我们就把它放在角落了。从小学舞，勤勤恳恳参加选秀，结果却靠跳舞好笑和当抽象主包出圈了。干嘛水蛇？很擅长差异化竞争，在爱豆里最会搞笑，在谐星里线下长得最帅。好了，就先说到这儿，我怕他要赶去上厕所了。看完这些，你是否觉得他们只是在搞节目效果？不，他们是在燃烧自己，将快乐洒满人间，哪怕不被人理解，饱尝世间冷暖，他们也愿意成为让你开心的那个某某某。但在这里，请允许我们尊称他们一声大娱乐家。怎么样，赵一老师啊？这个底大不大？好啦！究竟他们彼此间能碰撞出怎样的乐子？尽在本期主咖和他的朋友们。看完了这个 VCR， 大家对这些小咖们也有了一些片面的了解。我再做一些片面的介绍。向佐，
抽象派的武打笑星，这3个词哪儿都不挨哪儿，但是放在他的身上就非常非常的合适。向佐在结婚以前来过我们的节目，当时他不走抽象路线，眼神非常清澈。然后第2年郭碧婷一怀孕，向佐傻了3年。后来2个人又要2胎，向佐又傻了3年。都说一孕傻3年，刚好6年。我告诉一下大家，明年到期，但是大家不要担心，到期了不一定能康复，有待观察。欢迎向佐。谢依霖，古早综艺咖，古早收回去。早年间呢是以 hold 住姐来出道，参演过《小时代》，有很多名声显赫的好朋友。之前呢是为了家庭暂别演艺圈，现在为了演艺圈又暂别家庭，开始挣奶粉钱。后来孩子已经不喝奶粉了，还在挣奶粉钱，所以谢依霖小姐是挣钱上瘾吗？欢迎谢依霖。张唯一，不太想提到这个名字，没事啊，我努力吧。1年1度喜剧大赛2里面的冠军小队某某某的成员，这个知道吧？但是最出圈的是今年他上的那个真人秀，哎呀，被网友一顿调侃，大家对某某某的喜欢就更加具体了，对吧？只喜欢某某，就是刘某和左某。然后今年他又上喜人，把那些素材回锅给咔来了一下，挽回了一些口碑，所以观众现在在某某某里对他的喜欢仅次于刘某和左某，这个逻辑是非常通畅的吧？欢迎张某。管乐，1年1度喜剧大赛2季军。而且他和张唯一在节目里面经常演情侣，这个有印象吗？居然当年还有一些 CP 粉，观众都说：“哎呀，他们2个情侣演的真是太好了。”直到看到张唯一在今年真人秀里的表现，观众真是替管乐高兴啊！还好，当时是演的，管乐。你想一想这事儿，你想一想，是不是不堪设想？掌声欢迎险中求生的管乐。5亿2010年快乐男声的季军，现在已经不是男生了，长大了，30好几了。前些年呢，大家对他都没什么印象，我也没什么印象。我后来才知道，他是我们公司的艺人。我们公司怎么什么人都签呀？这句话是他在公司见到我第一次对我说的。当时我就觉得，这个小孩啊。能成大器。延安，影视演员，但是主要是通过抽象的直播，获得了大家的喜爱，粉丝亲切的叫他主包。我真的是老了，我第一次听到主包，别人告诉我说他是主包，我就在什么是主包，然后我就去查了一下，发现主包原来是对主播的爱称。你们现在年轻人都是这么说话吗？那如果按照这个逻辑，以后我们就要说欢迎报考我们学校的包音主持专业。再次欢迎妍妍。还有2个座呢是专属脱口秀演员的，今天来的2位脱口秀演员孟川和小齐。大家知道小齐之前在节目里面蹭艾弗杰尼吧？对，活活蹭出来了一期节目，上次说唱那期节目，哇哦，小齐对艾弗杰尼，哇哦，火力全开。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
今天在场的小齐一个都不认识，我们就看一看一个都不认识的情况下，小齐老师怎么蹭。有请小齐。各位好，我是小齐。谢谢啊！但今天这些人对我来说都是大咖，朋友们，都说太阳出来了，星星就会变得暗淡。向佐、张唯一一来啊，显得我都像个正常人了，显得张绍刚都那么招人稀罕。剩下那些人真不认识，延安呐、突然不笑了。我真不认识，一搜挺火。朋友们，是长得帅的干啥都火吗？好扎心呐！我搜了，他的著名作是笛子舞。朋友们，他管这个叫舞。我三舅脑血栓复健都比这复杂。不是，我一个中专都知道，一个舞至少俩动作吧。你能学会吗？学会。你要敢管那叫舞，明天我就给花手申遗。老师，我要申请非物质没文化遗产。管乐。哎呀，你虽然和我一样没有名气，但是你有一屋子破烂儿。真的，我妈看了你那个节目都不嫌我屋子乱了。怎么能做到这么玩具那么玩偶？这一进你这屋子，哎呀，一屋小商品呐。真不熟，我第一次见管乐，我说你好，小婉。真的，因为我 ADHD， 我记人名全靠联想记忆呢。我记住他俩完全靠街边那些乞讨的，手里拿着管乐，面前一个小碗。哎呀，谢依霖，我能记住你，你得谢谢蔡依林。他的槽点自己说的，公开自己整容失败，这算啥槽点呢？说鼻子做歪，鼻子做歪多简单，你就鼻子就从向右变成了向左。武艺啊，倒是认识了，说是歌手。但没人听过他的歌，有是吧？反正我就知道他只是个快乐的男生。还有特点就是身高，他这个身高确实在娱乐圈不只可以当艺人，还可以当挂件儿。向佐需要挂200多个就可以说我有一身武艺。张唯一我也不敢吐槽他，因为他太脆弱。破碎爱哭，我怕把他整哭了，董璇还得哄他。36岁的时候发微博装可爱，说张小兔破壳了。过生日的时候再说这傻话，哥我一个中专都知道，兔子是胎生。他不能破壳啊！哥，你明年再改，张小鸡破壳了。哎呀，上个节目早中晚各哭一回，咱小兔3哭啊！特别自恋，你知道吗？你大家看那个节目了吗？吃个饭就知道拿自己刘海擦手的。后来知道了，他那刘海啊，不只能轻浮，不能大甩，因为有些刘海动作一使大了，它就掉了。
Oh my god！ 当当，一个抽象的小魔术，可以送给向佐老师的。感觉正常幽默你也听不懂。哎呀，我感觉向佐老师跟张唯一老师真是两种极端的人，你知道吗？张唯一老师总觉得自己是个孩子，向佐老师总觉得自己长大了。这多好解决？向佐老师，你直接领养他呗。坦白说，就是我吐槽向佐老师，真是边吐边害怕。我从小就是害怕这种就又没文化又会武术的。不可控，真的！你要如果哪块我年轻没事没钱哪块说中了，你这样打我双手就实在不行就我带了。来，哥，先送给你啊，你就有拿手戏了。拿手戏，管乐还有你的小碗。你道具真多啊！谢谢谢谢，剩下的小咖没准备啊。真的，向佐老师，我真的不知道他的点在哪儿，因为他不是普通人，各位理解吗？就是他逻辑真的太可爱了，真的就是大家说他演的正剧搞笑，他就觉得自己是喜剧人了。他可以这样，又有人说我的段子不幽默，我说不好意思，我是歌手。真的，原话是我一直练舞。原来上天是想让我演喜剧，上天给你生在这个家庭，就想让你歇一会儿。你这个折腾啊！大哥，得有点人跟你说真话了，就感觉你没听过难听的吧？啊，就是我们说您演正剧幽默，不是夸你好笑，是想说你干啥啥不行。我们是想说你演正剧的时候幽默，你幽默的时候很尬，你尬的时候很正经。你属于娱乐圈的斜方机呀，你总在不该使劲的地方使劲儿。但也从向佐老师学到了一些精神，就有些事情差评，我说改变不了，他就会接受感谢。今天我冒犯的也到头了，咱也不能再冒犯了，给向佐老师写了一封感谢信。感谢亲爱的向佐，一直关注您，很早就开始在网上埋汰您。见面了，虽然看您还不像好人，但应该是个好富二代。太多富二代只知道躲在自己的豪宅里跟网红过日子。他们不出来丢人，还是您好。谢谢你一个给我们努力笑话豪门的机会，穷门我们都笑腻了。最后谢谢喜剧，如果没有喜剧，我跟向佐这样的人唯一的交集就是欢迎业主回家。最后感谢社会，不多说了，我给社会摇一个吧。再次掌声送给小齐。我去个！小齐，你下场的方式真的，我刚才吓我一跳，我以为飞过去什么脏东西了。而且我总结了一下小齐今天的喜剧技巧，我把它命名为义乌小商品脱口秀啊，希望管乐也珍惜。马上要上场的武艺，武艺的成名曲叫什么？下雨天。好，我都不知道。在装。现在上节目还在唱，一唱唱了15年，这说明什么？好听，没别的。说明就是好听。武艺，我也没有其他什么夸你的了。
都是一个公司，哥也仁至义尽了。好吧，来，把舞台交给武艺。大家好，我是武艺。有点紧张。导演呢，今天说这场请了一些综艺乐子人来，来的是谢依霖、延安和孟川小琪。我在想，这叫什么综艺乐子人啊？我在《你好星期六》《亲爱的客栈》《我家那小子》这些综艺里面没见过你们呀。我也不知道你们平时在哪儿乐呢。请不起吧？那我说说我认识的吧，向佐，他是我的老乡，因为我也是在香港出生的。向佐比我大几岁，所以我得叫他一声呆头。向家的传奇故事，其实我从小就有所耳闻，所以6岁的时候我们就举家搬回长沙了。我之前在网上看向佐那些视频，我以为是 AI 生成的。所以我很担心今天向佐讲着讲着突然大笑3声，从这个麦克风爬上去了。他这个人不可预测，喜欢突然给人来一巴掌，所以他们都说让我来之前小心一点。我说没事儿，因为我的身高不在他的攻击范围。想要我挨他一巴掌，得先吓我一跳。说个题外话，很多人说我这身高挡不到弹幕，朋友们发送弹幕挡住武艺，让他们长长见识，快发吧。接下来呢，说张唯一，今天最抽象的就是你。节目上一直戴那个耳机，我看完就一个感受，我理解不了。如果我能理解，我就完了。他在节目付款那个是被很多人批评，我不知道具体原因啊，但是我觉得他就是不想付。对，哪有人在前台买单磨叽这么久？你别说付款了，贷款都下来了。听说导演让他给自己，听说导演让他给自己的长相打分，他打了满分10分啊。我在娱乐圈确实见过满分10分的艺人啊，但是我确实没有见过像张唯一这样的10分。我不知道他这10分怎么算的，后来看到照片知道了，他的发型是37分的，所以不看脸加起来正好10分。然后呢，你去的那个节目叫《姐姐当家》，但是其实我看片段，我还以为是《再见爱人》。我当过《再见爱人》的观察员，我觉得很适合你，我想给你内推。再见老张是你的代表作，也可以是董璇姐的代表作。我出汗了，我好热呀！对不起，对不起。好，说了张唯一老师这么多，其实我跟老张还是有微信的，对吧？老张应该还有吧？管乐我熟，他在真人秀展示了他的屋子啊，有一点脏乱。说实话，我身为一个洁癖，确实有点看不下去，太乱了。假如我去他家，我不可能去他家。谁去他家，他都可能会说，要不别走了，留下来收拾吧。他因为这个事情也被很多网友讨论过。我曾经呢也被网暴过。10年那个时候，网络暴力太纯粹了，很多人都拿我编段子，说我把我惹急了，我跳起来打他们膝盖。开玩笑，有向佐在，我怎么敢跳起来？现在的互联网的环境其实真的是越来越好了。之前那些很多骂我的话，很多都打不出来了。我知道，其实今天在这里大家都是在玩梗，也理解作为一名乐子人被大家这样善意的调侃，这跟网暴是完全不一样的。有些梗我自己都觉得很好笑。所以今天呢，我们大家之所以相聚在这里，
也是因为我们作为这个综艺乐子人，一直给大家带来欢乐，我们辛苦了。辛苦了。在这里呢，我也发自内心的祝愿大家从今以后跟我的人生一样，小红小紫。谢谢大家，我是武艺。武艺，刚才你一个人瞎乐什么呢？在这儿，你想说张唯一就说他，你说张唯一给你带来那么大的快乐吗？但是我跟你说，我的同事说的真好，太好了！节目组以后可以多请一下我们公司的艺人，我们公司还有一批种地的艺人，也很好笑啊。马上要上场的这位朋友呢，其实也是我的搭档，我们曾经也一块儿做过节目，谢依霖。大家都知道谢依霖是郭碧婷的闺蜜，所以谢依霖今天你就这样。没有其他任何任务，你就把平时郭碧婷跟你吐槽向左的那些话，原封不动的搬过来，不用发挥，好不好？有请郭碧婷的闺蜜谢依霖来复述。Hello， 大家好，我是谢依霖。真的要讲了哦。其实你们想太多了，郭碧婷没什么吐槽向左的，毕竟她儿子真在向太手里。来之前很担心，就是昨天还睡不着觉，因为我平常都在带孩子，没什么时间关注演艺圈。我想说不行，我一定要赶快做点功课，查一下各位老师的作品。一查，没有。不过我还是看了很多各位老师的经典热搜，让我学习到了不少。其实我觉得这个时代变化真的好快哦。就以前呢，当搞笑艺人就有才艺的人才叫艺人，现在缺点异于常人就可以了吗？好，我们一个一个来，从熟的开始得罪。上次我跟碧婷一起录《毛血旺》嘛，然后就有个问题问说，我跟碧婷最想交换彼此的什么东西？我都还没想好。郭碧婷说换老公。我心想，碧婷你好东西这么多，向太我所欲也，向先生亦我所欲也，向左己所不欲，勿施于人。结果向左看了节目，他说可以换一天，那就今天吧。好，不要开玩笑了。朋友妻不可欺，朋友公不可共用。有的时候我会看到网络上在讨论我跟碧婷说应该嫁给爱情还是嫁给钱，我觉得这个讨论非常无聊，没有意义。就是这个世界不是二元对立的，就好像你选的有钱的一定不会爱你，你选的爱你的一定没有钱，你会不会有可能什么都没有？像董璇。他到底在选什么？可能是选择了买单吧，为自己的选择买单。我还看到有人说，这个历史上呢最能忍的名单，司马懿勾践郭碧婷。哎，你们根本就不了解郭碧婷，她没有在忍的好吗？她只是觉得你丢人，别在家里丢，你在外面丢就没关系，你最好整个人都能在外面丢了。张唯一跟董璇婚前说不要孩子，婚后又说要孩子，怎么说？我觉得挺守规矩的吧。其实我觉得生孩子这个事情，主导权应该是女生吧，因为像我原本就想生4个，我名字都想好了，平安喜乐。结果生完2个之后，我觉得平安就好。真的，小朋友很可爱、很棒、很幸福。可是
我真的彻底了解，就是一个孩子对一个女生的这个身心灵是非常大的考验。董璇40几岁再生孩子，再生就是高龄产妇了，感觉不是很平安呢呀。老张，我们不能拿别人的平安来换自己的喜乐哟。好了，我们不要讲他，不要讲他了。我们来聊聊管乐。他之前不是主持晚会被骂说用力过猛嘛，说他太吵。其实啦，主持还是要看经验啊。就没有人说我吵，都说我 low 住姐。说我之前颁奖礼乱说话，拜托，这么大的颁奖典礼，怎么可能我想说什么就说什么啊？我这边澄清一下好不好？这都是有彩排、有脚本的，我只是按脚本走吗？但脚本也是我写的。Sorry。哎，我是真的想知道哎。管乐，你也不要太难过。我发现女生搞笑好像很容易被评价用力过猛，稍微一努力呢，你就过猛；你稍微不努力，就被剪掉。感觉好像留给我们用力的区间好小。我人生唯一少数听到别人叫我用力，就是生孩子。搞笑女生真的太不容易了，有点怪不能太怪，有点疯不能太疯，有点吵还不能太吵，有点漂亮还不能太漂亮。最后一点，拍谁？我做不到。所以所有人我最羡慕的就是武艺。你看其他人都闯过大祸翻过车，就只有武艺，拿错个蛋糕。综艺这块蛋糕就被他误拿了他都不需要努力，他只需要做自己，他唯一的怪癖都只是洁癖，太清爽了，难怪他连简历他都干干净净，没有污点，也没有作品。其实我觉得他洁癖是很合理的，毕竟他视角比较接近扫地机器人。哎呀。武艺有洁癖又没什么，管乐有脏癖那又如何？我们又不去他家，他脏不到我们，顶多就会脏小碗、脏唯一。其实我很欣赏延安，怎么样？被称为树屏帅哥是怎样？这样帅。向左丑。而且我真的觉得他很棒，就是他面对群嘲很会玩弄自己的梗，然后我就觉得这个很有娱乐加精神。还有就是他坐在这一群里还是蛮帅的。面对群嘲，延安选择了抽象，向左选择了更抽象，你们也算是双向奔赴。人生其实就是一场大型综艺，有的时候真的很尴尬，多的就是冷场出糗的时刻。有时候你笑笑我，我笑笑你，场面不就 hold 住了吗？谢谢大家，我是谢依霖。还可以这么理解这句话啊，树屏帅哥，向左就丑。我丑。哎呀，真的是行云流水，还合理，没有情绪，只是一种客观描述。高级啊，谢依霖小姐。真的，刚才他说人生就像一场大型的综艺。比如说谢依霖，她的小时代过去了嘛，本来就是一代新人换旧人，这是一个特别合理的一件事情。所以，下一个要上场的就是一位综艺新人，范志毅范老师。对呀，他的老本行表现非常不错，进过世界杯，现在退役了，然后又要拯救内地娱乐，是吧？让我们欢迎范老师，您稍微尊重一下主持人，有一个仪式感。你都把名字报了，我还行了，走了。
柠檬的终极目标啊，是要成为柠檬精。错了，是要成为超好喝的优酸乳嚼柠檬。酸爽有料，上头。柠檬也能嚼着喝，只要3口就上头。优酸乳嚼柠檬。大家好，我是范志毅。导演啊，才几期节目就请不到人了。导演给我介绍他们，介绍了半天，问我会不会觉得管乐太炸，招人烦？还行吧，我认识张绍刚。又问我会不会觉得谢依霖穿搭太浮夸？还行吧，我认识张绍刚的。你把他扔到管乐的客厅里，你都找不着他。向总啊，如果不练武术，就是张绍刚。阿左，你能懂哦？廣東話我都識講啊。你同呢個肥仔最大嘅分別就係，你聽得出嚟，我叫佢肥仔。向佐人真的不错，我们合作过啊。他这人真蛮这人，我真的，他喜欢啊，冷不丁的就在别人面前啊打一套李小龙。你们能看得出来吗？他都40了，都说40不惑，他嚯跟谁面前都要来个春拳，给自己定位啊是武打明星，蛮准的。他见一个明星就武打一个明星。我们俩第一次见面，我说你好，他啪偷笑，打我一个50多岁的老同志，我真的也是大意了，没有闪哦，真的痛哦。导演，你控制他啊，真的控制他，真打人，我跟你说。他也打自己，我看过那个视频啊，真蛮有意思的。啪，向左，跟他老婆一样，都是巴掌脸。阿左，今天别武打明星了啊，今天没有明星啊。其实向左早期的电影我看过的，他演龙套演得蛮好的，真的，不抢戏。你让他当主角干什么？那吉祥物能当前锋吗？他爸爸是裁判。也不行啊，吉祥物穿得花花绿绿的，在场边翻跟头，不挺好的吗？真的，你别偷袭，我跟你说，导演你看住他啊！我现在说了，我真有点害怕的。其实我也能理解你啊，全场我都理解。哎，董璇找张唯一，郭碧婷找向佐，都能理解。怎么了？人都会有犯错的时候。能理解，都能理解，真的。但我就有一点我理解不了，张唯一，一个账单，跟老婆抢来抢去，像个什么样子？哎，阿拉一个上海男人都看不下去了，老婆买单，偷着乐不就行了吗？你抢回来干什么？一把耳机一摘，就说哎呦，已经付完了哦，小严龙。还有那个表，你尝一尝，有什么好秀的？就你有表啊？啊，他们几个买不起表啊？向总都没有秀表，他啪扇耳光的时候多适合表演。多纯粹啊！就喜欢武术，都忘了时间了。我跟你说，你综艺还是上少了。对着镜头啊，真的收敛一点。我范志毅什么人啊？你们都知道的。现在来做个什么？哎呦，品牌自有。范老师啊，能吐槽你吗？
哦，好好好。哎，爱吐不吃亏的，真的，唯一。你不爱吐，你能来这里吗？来这里拿就是因为张唯一喜剧演得好吗？录到现在了，有人提过你一句张唯一演的喜剧上的事情吗？都是要吃饭的，人几个月就有新的人出来挨吐了。没事，都会过去的啊。把自己的本职工作做好才是最重要的。所以唯一，你回去好好听小说就完了，把小耳机戴起来。行，讲完了。贾亚东啊，我是品牌自有范志毅。贾亚东啊，好。范老师，即便我听不懂粤语，我也听得懂你跟我叫肥仔，不容易啊。哪里不容易了？你能听懂肥仔还容易啊？所以我不光聋还傻。来这个节目有的时候挨吐也没事的呀。好的，但是麻烦你，因为你刚把这话送给张唯一，不要拿我俩比，好不好？没比啥呢，我们俩是拍档，冷静。好，没事儿，范老师是品牌挚友啊，爱说说吧，怎么说都行。但是说到了挚友，就不得不说品牌了。接下来，让我们进入到感谢品牌的时间。豪门正统在海天，原汁好肉熬出鲜。感谢鲜蚝鲜熬真材实料的海天蚝油冠名播出。怎么喝都好嚼，怎么嚼都好喝。感谢柠檬也能嚼着喝，只要3口就上头的优酸乳嚼柠檬联合赞助播出。其实告诉大家一下，这期我们呢，看到网友在微博给我们提名了很多上节目的人选，他们确实特别有喜剧天赋，但是我们没有请到啊。但是我觉得是这样的，各位，你们就继续提，说不定以后有机会，因为这么多网友一直提，他们要是不来，是不是也不太好？就你们整天提，整天喊，不是我喊的，是吧？你们就咔咔咔咔就喊，是吧？沈腾啊，是吧？蔡明姐，是吧？郭麒麟，是吧？那么多大明星，大家就使劲提，而且在微博大家可以带话题，主咖明人不说暗话，主咖这样2个话题，提名你想看到的主咖，就有机会在节目中看到他。当然还有机会获得签名照和周边的奖励。在此感谢所有朋友对我们节目的支持。好了，下面要上场的真的是老朋友了。刚才小齐如果说他算脱口秀的朋友，那么这位朋友就得叫脱口秀挚友。掌声欢迎挚友孟川。大家好，我是孟川。今天这一期的主题叫综艺乐子人，都在讨论说内娱有没有活人。今天我们这些人肯定都是没活的人，但是脱口秀演员有个优势，因为我们很少上其他的节目，资料有限，所以完全可以做到只攻不守。我写的小说《新冠出征》，豆瓣评分5.5，但是在向佐投资5亿、评分3.0的《封神传奇》面前，不值一提。但是最后说向佐，先说说张唯一。今天是第一次在现实中见到张唯一，很陌生，总感觉他耳朵上缺了一块。因为在节目里边老戴耳机，给品牌造成了很坏的影响。节目开不了张唯一，店就开不了张，只好在购物网站上硬着头皮写非张某同款。所以商务牌塔里的他指的就是张唯一。因为这个事儿还上了好多次热搜，大家对这个事儿也算是耳熟能详。我也是从那个节目上才知道，董璇老师竟然跟张唯一在一起了。在那个节目里，张唯一还老喜欢用气泡音。10期节目，
张唯一用了27次气泡音，成功气跑了99%的观众。听他用那个气泡音在劝46岁的董璇生2胎，就感觉魔鬼在召唤。他催生的理由说自己现在创作没什么突破和抓手，可能他当了父亲就好了。找抓手容易啊，公交车上多的是。管乐在节目里边把粉丝送自己的礼物转送给了相亲对象，还说自己是用心准备的。这么多年了都没见着孔子《论语》里说的那种礼崩乐坏。被批评了难过很正常嘛，正好春节了，回你的老家青岛散散心，看看大海，看看蓝天，那时候你就会想明白，春节送礼选海天。收到这么实用的海天新春礼盒，再想送人可舍不得。5亿呢特别可爱，我看到它不仅让我想到一本名著，叫做《乖摸摸头》。出道10几年了，第一次见到一个歌手只出道不出歌。5亿的父亲是著名的歌唱家武力，武力5亿，爷俩这名字就像哥俩，感觉都能编顺口溜。5亿武力在屋里教5亿物理，5亿听物理讲物理云里雾里，但对无理5亿又武力无意无意，武力无力不理5亿，5亿说无理。杨安是个演员，演得挺好的，最可贵的是他这个人表演没有什么表演痕迹，就是他表演过，但互联网上没有痕迹。而且大家看到真人非常帅气，一上镜就不好看，所以只能当那种口口相传的帅哥。口口相传，就是历史上留不下任何影像资料。这么看来，延安真的是貌似潘安，因为都说潘安帅，谁也没见过潘安上镜。不过确实是学霸，因为考上了上海戏剧学院，感谢你们学校吧，用的是面试。最后向佐，很抱歉看过你的作品。那么好啊，你看过完整的？我觉得得真的看完才能评价嘛，所以我说两句公道话。向佐老师的作品就是现在大荧幕上很少见的动作喜剧。好的演员就是这样，能超越自身的条件限制。比如说，其实向佐属鼠，却能演出洋相。我是从知道向佐以后才相信，学武功确实有一定的几率会走火入魔的。我给各位的建议就是，大家在各个领域上出各种洋相之余，还是要多读读书，整点正经的喜剧，尤其是张唯一，因为书中自有大抓手。如果不知道看什么的话，就选新官出征。谢谢大家，吴明川。我是，哎，谢谢张老师。你看你演完之后，弄得这样，啊，抓手啊，给张唯一了。别找董璇要抓手了，以后缺抓手找小齐。再次感谢孟川的表演，而且孟川我非常喜欢你的表演，但是可不可以听我一个粗浅的一个建议，就以后您的那个口音啊，就不要弄绕口令了，好吧？就你的这个物理，真的是云里雾里，一点都没听清啊！下面一个要上场的朋友，延安。有的时候我听到现场一说到谁的名字，现场观众热情的那个呼喊声的时候，会给我错觉，
既然都这么热情，那么在9重子之后是谁说他古装丑呀？都这么热情，是谁说他丑出圈啊？而且你看这小孩是不是长得挺好的，是吧？很适合当主播啊。但是他不让我这么介绍，他一定要让我介绍他是个演员，对吧？你说真是，哎，挺可惜的，挺好一主播，非要当演员。掌声欢迎演员延安。大家好，我是延安。今天的这些嘉宾，一个都不熟，但只要我一打开我的手机短视频，就是他们几个，每天都在污染我的手机。他们有没有流量我不知道，但是我的手机是没流量了。当然了，我也是污染源之一。笛子舞啊，煮包啊。哎呀，有热搜说我是古装丑男，说我是下镜脸，那不是因为我现实长得还可以吗？是不是？抱歉啊，只能说现场的观众们你们有福了，屏幕前的观众们献丑了。抱歉抱歉。但讲道理确实是这样的，你看小齐和向佐就没有人说他们下镜，看到他们两个只会说哎妈吓人。今天到场的还有我们张唯一老师啊，张老师。节目组一开始和我说有一位参加过喜人的张老师来了，我还以为是张新潮呢，来了一看张唯一。也不是完全没有关系，据说张新潮的作品梆梆两拳就是看了张唯一上了《姐姐当家》之后才有的灵感。看完之后只想梆梆给他2拳。张唯一最爱炫耀的东西，耳机和手表。那句话怎么说的？人越缺什么越爱炫耀什么。猜猜今天张唯一要炫耀什么自己没有的东西了？该不会是幽默吧？哎呀，张唯一这人和他过日子真是一点辙都没有，不像天猫年货节，件件商品都有折。去天猫，新年的年货叠加消费券7折起，快买点零食778。作为天猫年货节福利官，我建议张唯一别老给自己买耳机和手表了，也给嫂子多置办点年货，这样你们俩的感情才能更黏糊。刚才这段也是张唯一没有的东西，商务。接下来这位管乐，管乐我熟啊，笛子就属于管乐。管乐之前录真人秀，那家里乱的呀，摄影机一放进去找不着了，导演就是迷路了。节目组收工统计物料的时候，发现少了仨导演。后来是他小姨看不下去了，专门从青岛飞到北京给他收拾房间。还是小姨收拾房间的时候，顺便把导演给救出来了。网友都说向佐和我都是搞抽象的，哎，我俩还都模仿过蜥蜴，但是模仿这一块我真的是甘拜下风，因为我给人的感觉是我在模仿蜥蜴，但是向佐给人的感觉是蜥蜴在模仿人。我一会儿这做给你看啊。向佐主演的电影《门前宝地》票房惨淡，但是电影片段因为特别抽象、特别搞笑，在短视频平台有10几亿的播放哦。从这个角度看，向佐和星爷是一个级别的，我们大家人人都欠向佐一张电影票。向佐，你谁也不欠，你就欠我们一个干干净净的网络环境。5亿，快乐男生季军，他出道的时候我才小学3年级。当时我们全班同学都很喜欢他，因为他看起来有一种同龄人的感觉。没想到今天有幸见到了真人。你好，5亿叔叔。
五一那个时候可火了。今天见到五一之后，我还是觉得五一那个时候可火了。今天还有谢依霖，谢依霖早些年特别出圈 ，hold 住姐，小时代唐宛如，巅峰时期也算得上是娱乐圈最火的搞笑女，当然现在已经不是了，现在最火的搞笑女是向佐。对不起啊，对不起，我不是给向佐道歉，我是给搞笑女道歉。对不起。她和向佐，一个是郭碧婷闺蜜，一个是郭碧婷老公。郭碧婷老师是有多热爱喜剧啊！最夸张的是，他们俩的儿子叫相声。你说郭碧婷带儿子出门，别人该怎么介绍？哎，这位是郭老师，这位是郭老师的儿子相声。人一听都纳闷啊，郭老师的儿子不是郭麒麟吗？今天来到主咖很开心，因为我是不太害怕被吐槽的。我觉得槽点这个东西，你要是抗拒，它就一直存在。只有我接受了这个槽点，它才消解了。我一直相信一句话：我跟什么对抗，什么就存在；我接受什么，什么就消失。哦，我好像也理解郭碧婷为什么接受向佐了，可能是希望他消失。得罪了各位，我先消失了。谢谢大家，我是演员严。现在的小孩嘴真狠，这里面年龄最小的是延安吧？下嘴最狠的也是延安吧？而且上来之后咔嚓一通吐，吐完之后我消失了，打扰了，我消失了。哇哦，好会啊！而且你当然不怕被吐槽，前面就没人说你。参加完一期节目全身而退的，在这个节目不多，你有一号。哎呀，下面这位朋友不知道是不是也能全身而退？管乐儿。